欢迎再次收看《民视台湾学堂·台湾建国学》，各位观众大家好，我们台湾宪法学会理事长许信琼教授好，各位观众朋友，主持人蔡玉岱教授大家好，各位观众，包括许教授，我想说，延续上一周到这几天，我们台湾内部传得沸沸扬扬一个事件，就是反送中这个嫌疑犯，这个陈贤、陈同佳，这个先生，他的所谓的两岸，或者我们讲说台港或中，整个中国一个中国原则之下，这有所谓的引渡的这个问题啊，或者是所谓的犯罪的问题。那目前，台湾内部针对这个问题吵得非常非常凶啊。那有些政治人物甚至是掉泪了，我们的前总统也掉泪。那针对这个问题呢，这边有几个议题，趁这个机会，可不可以请许教授跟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来谈，有关于国际社会对于这个引渡的惯例啊，或者你怎么样来看这件事情呢？许老师，请。有关香港杀人凶嫌陈同佳案，这个基本上是属于国际法犯罪者引渡的问题。台北市长柯文哲他学医，所以对于国际法，特别是 法地位、国家地位的问题不懂，那是没有办法。韩国瑜经常胡言乱语，也可以了解他讲话不负责任。但是前总统马英九刚刚主持人说他掉眼泪痛哭流涕，说如果放弃不收这个嫌疑犯，不让他入境，那我们就不是主权国家。马英九是哈佛大学，有名的哈佛大学，也专攻国际法的博士，他也这样胡言乱语，不了解，不依据国际法来探讨国家国际法的问题，实在令人遗憾，而且情绪性的说的痛哭流涕，那很奇怪。所以还有包括台湾的一些国际法学者、国际政治学者、媒体也误导舆论，显示出台湾对国际法的误解，实在令人遗憾。这个也显示国民党长期的统治让台湾对宪法、国际法的理论完全不了解，甚至误解，最重要的一个原因，无法正确处理这个事件。是，如果今天中华民国台湾是国家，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北京也是国家，那两国之间的关系那就很简单了啊，用引渡条约、缔结引渡条约来处理这个问题。徐老师，一般我们国际社会的一些惯例就是引渡条约，甚至有些国家跟国家之间会去签有关于这个引渡条款或者所谓司法互助的协定啊。因为一般来讲，我们教科书也好，或国际法的一些书里面，并没有很详细去规定，好像是引渡条款这一类哦，就是说，好像它是一个不是写在习惯国际法里面，它可能就是一种互惠的一种形式啊。是不是这样？国际上怎么样来看这个引渡的问题，徐老师？国际社会或国际法长久以来慢慢的形成有关引渡的一些习惯，但是引渡原则上基本上并不是各国都必须要遵守的国际法，它必须要有引渡条约来处理。引渡是指一个国家把犯罪者交给国籍国，或是把犯罪者交给其他国家的一个行为，但是因为它不是国际法上的大家都必须要遵守的国际法，所以是要依据国与国之间定的引渡条约或国际之间的互相的尊重对方的一个情形下，才可以把犯罪者交给另外一个国家来处理。因为这个是涉及国家主权的问题，所以是很重大的国家的一个必须要判断的一个行为。一般的引渡条约，除非有国与国之间所定的引渡条约，否则并不容易实现。各国都会坚持自己对人的管辖权，对犯罪者判刑的司法权，所以不会任意的引渡，放弃对嫌疑犯的审判。引渡条约主要国与国之间定，
而且几乎也逐渐成为习惯国际法。引渡条约里面最重要的都会规定它是重大的犯罪行为，一般都三年以上，轻微的犯罪行为实在没有引渡来让国与国之间造成困扰的必要，所以三年以上的重罪，然后要相互主义，你要引渡什么什么状况的犯罪者，那我也要要求引渡，双方都要互惠，互相维持一样的一个相互主义。第二个就是国际法也认定，不管国与国怎么样定引渡条约，绝对不可以把政治犯还有难民引渡给要处罚他的国家，所以政治犯难民不引渡给希望审判处罚他们的国家，是国际法注重人权的一个原则。那第三个就是本国人不引渡原则，本国人不管在外国犯了什么罪逃回本国，本国绝对不会，即使定引渡条约也不会把本国的国民交给外国去审判，那这个是对国家主权很大的放弃或侵害。是，我们知道国家的主权有管自己领土的主权嘛，这个叫领域主权，一般比较清楚。但是国家主权还涉及到对人的主权，我的国民跑去外国经商赚钱，我有钱对他扣税，这个就对人的主权。你在外国的行为，你在外国犯罪，我也有对你的处罚权，因为你在外国被逮捕被判刑，那我没有办法。民主先进国家像日本、欧洲各国，即使本国人在外国犯罪被外国判刑，服刑满了回到自己的国家，本国还是要把他再关一次，再判刑一次，然后扣除掉在外国的刑期还要再加两年三年。所以这个情形是显示国家对人主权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则，随便的放弃把已经逃回本国的犯罪者又交给外国去审判，那等于中国如果这样做，等于中国放弃了以后中国人在外国赚钱要课税的权利，中国人在外国的所有的行为的管辖权包括外交保护权都等于放弃一样，那个是很严重。所以中国绝对不可能随便的放弃中国人杀人凶险的诚信凶险的对那个管辖 权对人管辖权他已经回到中国的香港地区，怎么中国北京政府又把他交出来，那这个是很奇怪。当然不管台湾是另外一个国家也好，或台湾是中国管不到的非法政府也好，北京认定台湾是我管不到的中国非法政府，那你怎么那么尊重中国非法政府的管辖权，要把嫌疑犯自己不判刑不关要送到台湾去，这个也是中国北京很奇怪的行为。所以这些都不可能，北京是认定台湾跟香港跟上海广东一样就是我的地区，所以我北京政府要把某一个嫌犯送到台湾去审判交给他去审判，那个是我的中央的权利，所以就把台湾当成 跟香港一样的地方政府来对待，他才会做出要把嫌犯送到台湾，也不是送，就让他自由到台湾，移动到台湾，就像上海人跑去广东被法院抓住然后去审判一样。那这个是很明确的，中国北京有意把整个一个中国原则落实在这个案件上。是，刚徐老师提到说，基本上来讲，国际社会引渡条约是由国跟国去签订，它是一种国际的礼仪，因为涉及到对人的管辖，对一个国家来讲是非常非常严格的嘛。这是我的国民，我的公民，所以我对他的管辖，不管是对他的保障或者对他的苛责，对人的管辖是很严格的。所以一般来讲的话，除非是你是一种互惠的形式就是它是重大的犯罪，徐老师刚提到的相互主义就是一种互相保证，我们是一种互惠的国际礼仪。另外就是像是政治犯啊，像难民，那宗教犯应该也是就是说不引渡原则。最重要就是刚刚徐老师提到，本国人不引渡。那这个案子来讲，他这个陈同佳这个先生，这个嫌犯香港嫌犯，他应该是这个属于
本国人不引渡嘛，那怎么会让他自己来让我们刚刚徐老师提到这在一个中国的框架里面要由台湾方面来处理这个陈同佳的这个问题嘛，这让我想到说一般来讲坚持本国国民不引渡的原则是不是有例外，因为我想到说在2010年的时候我们台湾跟这个英国有一个公民啊，这个叫林克颖，在林克颖在台湾犯罪酒驾犯罪然后逃回到英国，那台湾方面一直要求英国这边有所谓，因为我们没有签引渡条款嘛，也没有什么司法互助协定要引渡这个林克颖，但是到目前为止都没有成案。那像国际社会本国人不引渡有没有一些例外的，或者是说需要是怎么样来看，蓝绿之间这些政治人物、政治领袖他们的主张呢？徐老师，所以刚刚举个例子，英国就是认为本国国民在外国，他犯了如果不是很重大的罪，那逃回英国，那英国当然会处罚他，或是自己来处理这个问题，是不应该再交给英国以外的国家或地区来处理。那这个都是本国人不引渡原则是很重要的，涉及国家主权的一个象征，比个别的犯罪行为的审判问题、判刑的问题还重要。所以各国一般都会坚持，本国国民不管犯了什么罪，只要回到本国，都会自行处理，不会再交给外国去处理。本国人若在外国犯罪以后，回到我的国内，就由自己国家自行的用法律司法来审判来处分，基本上绝对不会再交给外国，放弃国家的主权，对人管辖权一样啊。所以香港凶嫌陈同佳是中国人嘛，他一定是拿中国香港的护照，是中国籍的，中国当然不会引渡给他国。今天如果不是面对台湾，他定位台湾是中国一部分，所以没有把台湾认定为是他国嘛。今天如果面对的是日本或美国，他绝对不会把它交给日本或美国。如果今天他把台湾当成是国家，就像那些主张要接受这个嫌疑犯的那些国民党政治人物或无知的像柯文哲这样的政客，我就会说，这个我们接受这个嫌疑犯来审判他，才可以凸显我们是一个主权国家。各位想一想，北京会想尽办法帮助台湾变成是一个主权国家，显示他的主权吗？北京会做这种事？中国控制之下的香港政府会做这种事吗？所以绝对是不可能。中国就认定这个是我一个国家内部的问题，所以要强迫台湾接受他决定，我要把这个嫌犯送到北京审判，送到上海审判，送到香港法院审判，送到台湾的法院审判，都是我的权利。台湾如果接受，那就是同意这样的一个定位，北京政府的定位，这个是一个很严重的涉及台湾国家定位的问题。徐老师刚提到一个很重要的议题，就是像北京、像中国这种威权的国家，他对人的管辖权甚至领域的管辖都很强，他自己审判就好了，对不对？他怎么还会要你引渡到其他国家，国跟国之间的引渡，他基本上来他自己审判就可以了。他对人的管辖，对其他国家不可能，不可能嘛？所以他想要让我们自己请这个犯嫌自己来台湾，这个就是有一种目的在的嘛，徐老师。所以主张接受这个嫌疑犯啊。我们自己来审判的韩国瑜也好，柯文哲也好，前总统马英九，懂国际法的马英九也好，还有国民党的大大小小的政客也好，或是民进党一部分无知的政客也好，都是完全认同北京政府的认定，我是最高的主权，我要把嫌疑犯送到我中国内部的香港审判、上海审判、台湾审判，你们都要乖乖的接受。所以完全认同北京政府认定的中华民国台湾就是中国的一个地区而已嘛，就像你们中华民国宪法自己写的台湾地区嘛，台湾是中国的自由地区一样，所以台湾是中国的一个地区，当然北京政府是这样认定，但是这些人竟然在台湾内部高喊
接受宪法，我们才能凸显我们是主权国家，才能捍卫国家主权。如果不接受，我们就不是主权国家。北京这么辛苦要把这个宪法送来，让我们可以凸显我们中华民国在台湾是一个主权国家，怎么可以放弃，怎么可以拒绝呢？这些人平常不是反对台湾变成主权国家，主张两岸一家亲都是中国一个中国之下的人吗？这些政客忽然间变成这么喜欢我们台湾独立建国学主张的台湾要变成一个有主权的国家，要接受宪法，台湾才能凸显是一个主权国家。这个讲来讲去，自己的立场也好，所讲的内容也好，到底是配合北京，还是认为北京要让台湾变成主权国家，我完全听不懂。所以刚好在国际社会来看，在北京政府来看很清楚，刚好相反，北京政府会让中华民国台湾变成主权国家吗？不可能。北京政府中国的中央所会这样无知，要协助韩国瑜、柯文哲、马英九这些捍卫中华民国主权的人，让中华民国主权在这个案件的处理过程凸显出是跟中国不一样的另外一个国家吗？不可能。所以北京政府不是无知，而是他已经完全清楚的认定台湾就是中国的一部分，你们必须要接受我移交任何问题，交办，我交办，等于北京政府交办你要审判这个人，交办你要处理什么问题，交办你要怎么样处理两岸关系，你都要服从，是这样的心态来处理这个案件，那很清楚。徐老师，那我请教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例子如果是按照这些政治人物讲的，接受犯罪者才是能证明中华民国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然后接受这个陈贤来台湾的话，那这个例子一开之后呢，这个后续会产生什么效应？我们知道前一阵子有关于这个台湾很多电信诈欺犯嘛，他在比如在肯亚或者在菲律宾、在越南有一所谓的遣送到中国去审判这个案例。那这个案例一开之后，现在变成说，台湾民众在国际社会犯罪，第一个都会被遣送到对岸去啊。那针对这个，我们讲说这个香港反送中这个嫌疑犯这个陈同佳他的 case 的话，如果此例一开，后续会产生什么样的效应呢？徐老师，所以刚刚提到那个问题，都是过去党国体制之下误导台湾的国际地位，不追求台湾变成一个主权国家所造成的后果。我们想一想，外国为什么要送到中国，把台湾的人的犯罪者送到中国去？因为中国主张台湾人也是我的国民，所以我有管辖权。外国因为承认一个中国，这些国家认为台湾就是中国的非法政府，所以中国北京政府的主张我们要遵守，所以送到中国大陆。而中国大陆又送到台湾，因为他不认为台湾是另外一个国家，如果是另外一个国家，那何必这么麻烦呢？所以这个都是长久以来台湾没有国家地位，或放弃自己甘愿在宪法外交政策作为中国的自由地区、中国的一部分所造成的结果。台湾人民就要认清，维持现状的中华民国台湾不是主权国家，中华民国台湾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不是两国的关系。如果是两国关系，那就很简单，就缔结引渡条约，甚至要中国北京答应遵守国际的引渡基本的原则，然后来处理这个案子，那就很简单。那因为不是，甚至台湾政府还傻傻的一天到晚口口声声，包括舆论也是说台港，好像把台湾跟香港一样，都在以为这个案子是台港关系、台港之间的纷争，事实上不是，是台湾跟北京、中国北京的问题，不应该由台湾政府跟香港政府直接来处理这个问题，这个是不对的，应该是台湾经过陆委会也要找北京的中央官员、高负责官员来处理。所以基本上因为台湾自己国家定位不清楚，也没有办法跟中国定引渡条约，无法依照引渡条约来处理这个问题，所以这个要不要接受嫌疑犯不是那么简单的
要不要处罚犯罪者的问题，而是涉及到国家主权，还有中国对台湾法地位的认定的问题。中华民国台湾是一个独立国家，像国民党那些政客所主张的，是一个有主权的国家吗？还是只是北京政府认定的中国的一个地区吗？由这个事件的处理啊，如何处理，都会决定未来台湾的地位，还有国际社会也很清楚的啊，站在旁边看你们台湾到底要不要成为国家，或是自己甘愿继续成为中国的一个地区。徐老师，那您怎么建议跟现在的蔡政府来建议说这件事情要怎么样处理比较好？因为我发现说政府在 这方面的处理完全没有逻辑，而且没有所谓国际法的学者跟他告知这件事情怎么处理，你怎么建议？所以如果口口声声台湾中华民国台湾也好，中华民国在台湾也好，是一个主权国家，那就应该利用这个问题，不要找香港政府，直接找北京政府，我们来谈犯罪者引渡原则的问题，是啊，谈好了，我们就会依这个原则来处理。你要放弃对中国国民这个嫌疑犯的管辖权，要交给我们，那我们也愿意啊，接受啊。你如果这样放弃你的对人管辖权，但是这个都要用国家跟国家的身份来对谈，要找北京政府，不要找香港政府，然后要自己要有勇气，勇敢的对北京政府讲。我们是国与国的两国关系，不再是两岸关系，甚至由外交部来对中国的外交部来谈这个问题，这个都是各国处理这个问题的基本原则。如果台湾或台湾人民认为我们是一个有主权的独立国家，那应该是这样做。那所有政府官员是民意支持之下的政府，当然要服从民意，那这个都很清楚很简单的，不要把它弄得很复杂。如果甘愿继续成为中国的一部分，中国的台湾地区，那就去胡乱的处理，听柯文哲、马英九这些人、韩国瑜这些人的话去处理好。是，各位观众，我们今天涉及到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香港凶嫌遣送来台湾的问题呢，或者引渡来台湾问题，它涉及到徐老师提到本国人不引渡的问题，主权国家还有现状、两岸现状地位的问题，那还包括说两岸到底是不是一个国跟国之间的问题嘛？我们今天非常谢谢徐老师针对这个 case 呢，给我们非常讲非常详细。那我们也希望各位观众经过徐老师的讲解之后，针对这个 case， 终于能够清楚去辨别哪些人讲的是对的，或哪些人是错的。好，时间关系，我们非常谢谢各位观众的收看，也非常谢谢徐老师的讲解。下周同一时间，请持续锁定我们民事台湾学堂、台湾建国学，再会。谢谢收看。